新北市永和区福和路的一栋大厦瓷砖外墙剥落，整大片呢就掉在公车站牌旁边，差一点砸中路人。而前一秒还有一辆车子刚好经过，车上驾驶简直就跟死神擦身而过。新北市公务局已经开出限期改善劝导单，就怕瓷砖如果再剥落，可能会闹出人命。公车站牌围起封锁线，地上堆满剥落的瓷砖，生死瞬间，大楼住户心有余悸。车子刚好停在那里嘛，然后呢，他移动，他走了以后走到那个地方，啪一声，吓死了。他刚刚出车不就好像没砸到，然后掉到马路中间去，因为他是整线。从大楼对面看到的画面让人头皮发麻，整栋大楼从二楼开始，三四五楼局部瓷砖连同水泥毫无预警往下砸，下面不但有医院，还有公车站牌，常常有人在这边等车或看医生。事件发生后居然超过一个礼拜，瓷砖跟水泥都还堆在公车站牌旁边，走路各方面都很恐怖，这样谁还敢经过啊？没错，必须在三天之内，本周五之前来完成这样的一个全面检视跟它的修复。公务局连同区公所会勘，发现二月四号事件发生之后，一直到十四号剥落的瓷砖还有外墙都没有清运，要求限期改善。屋主如果没有善尽维护管理责任，可以裁罚最高30万元，砸到人还要面临刑责。天天有人在等车的地方，楼上就是不可预知的危险，人命关天，谁能承担？记者刘子聪、钟林，新北市报道。